诉你的时候，就是最后的那个烟火一定是就是最后的时间，然后它烟火放是就是要提醒各位，哎，营业时间快要到喽，就像放费玉清的晚安一样。对，本来公司9点半就结束营业，结果大家想玩到10点。钱姐，又是我。我的 B 是因为我觉得赶走游客这个应该让游客比较不开心。TVBS 欢乐台42频道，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，拜托 ATM